大家好，我是 CT， 今天用高配黄泉打护雷，2+1黄泉花火，1+1焦丘，0+0杀金。那这几天看到很多关于焦丘效果命中的问题，所以今天来硬核的分析一下焦丘叠多少命中的问题。看完以后，你就会对技能命中有更深的了解。那老样子，我直接说结论：焦丘至少对109命中，尽量对140命中。首先，焦丘在敌人回合触发近威的基础概率为60%，这里附上命中计算，施加概率等于基础技能概率乘1加角色命中乘1减敌人抵抗。那108.4命中刚好能让20效果抵抗以下的怪物，也就是小怪们能必定叠近威为黄泉叠层。小怪就是焦丘最主要的叠层目标，无论是虚构还是混沌，有一层是一层，所以还是非常必要的。那方便一般玩家堆命中直接取整数，所以低过109命中绝对是亏的。第二个点就是30效果抵抗的精英怪，这就有意思了。首先一样是命中计算，焦丘需要138.1命中就可以必定对这些精英怪叠近威，但就差2命中吃满行技攻击，那当然直接推荐堆140。但是争议的点就来了，焦丘是可以带如汉的，作为专武下位，额外提供16%减防，还能有更多输出贡献，但没有加命中的光锥做辅助，焦丘是很难做到对140命中并且保持高速的，词条压力太大了，所以就有了焦丘无需对140命中的说法。那此说法对吗？对，也不对。如果你只叠109命中的话，对精英怪的施加概率为87.78%，是不是偏低了？但是很多人忽略了一点，如画面所示，精英怪都是有2次行动的，而焦丘的近威是2次行动都会尝试施加的，所以实际上只有2次都被抵抗才不能为黄泉叠层，而2次都失败的概率为1.5%，那这就很低了，几乎所有情况下都能成功施加。所以果然焦丘根本不需要140的命中吗？我会这样说，那当然有例外，宇宙这张光锥。如果怪物第一次行动并没有成功施加到近威，然后第2次行动施加了近威，但同时怪物攻击了宇宙存护，此时2个负面重叠，原本可以叠2层的情况，现在却只能叠1层，在这种情况还是会亏损。当然，如果目前你用加拉赫作为你的生存位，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了。我的天，加拉赫的含金量还在提高，那最后这个问题一样会反映在40抵抗的 BOSS 身上。那保持109命中的话，2次失败施加概率为6%，如果太飞还是可能失败的，但如果你把命中堆到140，施加失败的概率降低至1.8%，这就是为什么命中还是最好堆高，甚至高于140也能接受，还是有一点点收益的。总结来说，如果没有命中光锥辅助下，命中还能维持接近140，就可以携带汗珠，否则更建议带上猎物和新手。还有像是虚构焦丘带孤独，也不需要140命中，因为多数为小怪环境，配速老样子。照我之前说的，一般玩家凑2+2速度堆到134以上，0T 和硬核玩家可以往157分翁、167分翁努力一下。那本期关于焦丘命中的分析就到这里了，我是 CT， 我们下期影片见，拜拜。